着会议开场，就先带来精彩好看的布农族传统技艺表演，这预告了今年的南投温泉季将会充满了浓厚的原住民风情。随着天气越来越寒冷，南投温泉季也将于本周六19日自埔里温泉区来展开一连串的活动。主办单位也特别来到南投县政府举办宣传记者会，并邀请副县长陈志清等来宾，以及今年度的美人腿公主共同来替活动代言，并呼吁爱泡汤的民众一定不能错过今年优惠特别多、活动特别精彩的南投温泉季。所以从这个礼拜一直到1月15号，每个礼拜南投都有精彩在等着你哈！啊，欢迎大家来哈！啊，真正来信义哈，以及来请咱义跑来请参加来采街，真的是不同的享受啦哈！可以把你平常的烦忧都可以放下来。转动花瓣也宣告南投温泉季正式启动，包括了埔里温泉区、南北港西温泉区、东埔温泉区三区的温泉业者代表也纷纷祭出优惠与好康活动，欢迎民众一定要来到南投县泡温泉。然后你去的话，我们平日6折，假日9折，这个含地城内含地城服务会，所以泡汤的话是8折，那个温泉美食嘉年华就是有美食，除了看到听到这个八部合音以外，还可以在那边品尝我们的布农美食。那么只要是在当天我们活动开始的3点钟之后呢，我们南投县民呢都是免费可以来入园。那么当天活动我们有邀请到金曲歌王王洪恩，还有八连党的艺人歌星等等，那么还有最国姓乡一年一度最盛大的这个高空的这个烟火秀，都可以欢迎我们全国各地的游客到我们南投县国姓乡来。2011南投温泉季将自埔里温泉区开始，一直到12月3号的信义乡东埔温泉区，都推出了一连串精彩活动与节目。有的温泉区更是推出了好康优惠券，提供民众来索取。有兴趣参加的民众可以到南投县政府网站查询温泉季的相关讯息。谢俊轩，南投县采访报道。